傅永杰，哪有这样刺激你爸的啦？连牵手都受不了，那还谈什么？做父母的心情你懂不懂啊？怎么什么事情都只想到你自己，真自私鬼！妈，你不要怪他，永杰还小。他小个屁！妈呢？有什么话，你说吧。爸，妈，我跟永杰是互相喜欢。我们决定要在一起，不是一时冲动，是我们认真思考过后做的决定。我希望你们可以成全我们。我没有办法接受，但是我愿意成全你，因为身为父亲，我对你们的爱超过我自己的感受。其实喜欢男生是你的天性，我选择继续爱你，所以你的选择会去爱他。有一件事情永远不会变，你是我儿子，我们永远都是一家人。爸，谢谢你。爸，你相信我，我绝对好好照顾心思，好好孝顺你跟妈。